海关倒破484公斤毒品，拉咗一个23岁无业男人。海关上个月25号发现15个由北美抵港的空气压缩机有焊接痕迹，切开之后发现内部挖空了，藏有大批毒品，包括311公斤大麻花、88公斤冰毒、82公斤摇头丸和3公斤芬太尼，市值1.4亿元。海关跟踪这批空气压缩机，14部送去元朗一间物流中心，一部送去屯门一个露天停车场。那个23岁男人星期五到停车场接收压缩机嗰阵，被监视的海关人员拘捕。海关话唔排除会拉更多人。